战印说到，每一任家主都有一个厉害的助理，忠心耿耿的，肯定知道很多事情，要是他还活着，能找到他就能指证现任凤家主，要是他也死于非命，那这件事真的很难查证，毕竟过去了40-50年，连苏家都很难搜集到证据。我一会儿打电话给苏少主，让他帮忙打听一下上任凤家主的助理是谁，那个人是否还活着啊？活着的话会在哪里？战浩宇说到这个，我可以去打听。我去找乔董打听一下吧，更方便一点。其实找一个凤氏家族的老人家问就知道了，只是这样做很容易惊动凤家主。说不定上任家主的助理没有死，那现任凤家主呢，也在寻找着对方呢。也行，有新消息了，告诉我。知道的。二哥和二嫂领了结婚证，羡慕死我了。我和二哥一起接到奶奶给的相片，他领了证，我还在苦逼的追妻中。说完了正经事儿，战浩宇便开始跟大哥闲聊了。反正他现在也闲着，大哥也闲着，兄弟俩可以好好的聊聊。谁叫你半年都不行动，自然就比奕晨要慢很多了。看乔涵对你也并非无情，你加把劲，明年应该能领证结婚的。战印说到，这种事不要跟我唠叨，你自己的人生大事自己看着办，我休息一下。说着，战印便结束了和弟弟的通话，懒得听战浩宇的唠叨。当初是战浩宇嫌弃乔涵男人婆，没有点女人味，迟迟不想行动。等到去了江城，又老想着戳穿乔涵的女人身份，导致进入不了状态。被哥哥挂了电话的战浩宇也不生气，只是嘀咕着自己幸福了就不管弟弟的事了，重色轻弟。嘀咕了几句，战浩宇就拿起车钥匙，边往外走边打电话给乔董。在乔董接听电话后，他说道：乔叔叔，你下午有空吗？我想约你一起去钓鱼。我知道有一处地方水清鱼多，风景还不错的，而且安静。我们去那里钓上一下午的鱼，那晚上就可以吃一顿了。乔董笑道：我现在闲得很，刚也想问问你什么时候有空，过来陪我去钓钓鱼。不要你的鱼钓到了，就不陪我了呀。战浩宇追到了他的女儿，就不像以前那样天天来陪他去钓鱼了。我这不是忙吗？下午不忙，马上就给叔叔打电话了。叔叔，你在家里等我吧，我现在过去。好，我准备好东西等你过来。结束通话后，战浩宇又打电话给自己的人，吩咐他们给远在管城的凤家主透露郑华在江城出轨的事，让凤家主提前回来，杀个措手不及，才能抓到郑华出轨的证据。那边的战印在结束了和弟弟的通话后，马上就打电话给苏少主。苏少主过了一会儿才接听他的电话。战印，我在机场准备登机了，有什么事吗？没事的话，等会儿再联系。战印说你出远门不是坐私人飞机的吗？程沁喜欢接地气的人，我要是坐着私人飞机过去，担心他觉得我高不可攀。有什么事？你长话短说，或者跟苏南说也行。我不在管城时，家里的一切事务都交给了苏南的。苏腾把手里头的事情忙完后，订了机票，在今天飞往云城见程沁。战印和海童的婚礼，程沁过来参加了婚礼。婚礼后，他只在管城待了2天就回云城了。由于苏腾忙，未能陪着程沁一起去云城，大半个月不见，苏腾想程沁都想到疯了，恨不得变成孙悟空，一个跟斗108000里的就能飞到云城去。战印扑哧的笑，没想到咱们苏少主还有接地气的时候，我又不是高不可攀的人。战印呵呵的笑，是，苏少主不是高不可攀的，依我的身份地位，想见你一面，还得走后门呢。要不是苏南和我是好哥们，砸一大堆钱都未必能见到你。苏腾说道：我忙吗？你也是当家人，知道坐在我们这个位置上的人有多忙的。
我想说的是，可能一下子说不清楚。你先去云城见程小姐吧，我跟苏南说。苏腾嗯了一声，有什么事尽管找苏南，你们哥们俩更好说话。天没有塌下来，尽量不要打扰我。他初尝爱情，正是热烈之时呢。再加上父母也是天天催的，催着他赶紧去云城，免得程沁被别人捷足先登了。程沁是苏腾的命定之女，他能不能当个正常的男人，全记在程沁一人身上，轻视不得。父母着急到恨不得代替他去追妻呢。就还吐槽他竟然没有向程沁表白。天不怕地不怕的苏腾遇上程沁了，有点胆怯，生怕自己着急表白会吓到程沁。虽然程沁的胆子很大，苏腾觉得他不会被吓到，但两个人认识的时间尚短，还是要更熟悉一点才好表白的呀。那时候就水到渠成了。这一次去云城，苏腾就是计划找个机会向程沁表白，也想在程家人面前好好的表现。苏腾最担心的就是自己年纪偏大，比程沁大了10岁的，如果按虚岁算，还大了11岁呢。好，天不塌，我都不打扰苏少主了。苏少主赶紧去见程小姐吧。说到最后，战印忍不住放肆的笑。苏腾也有今天呀。苏腾不客气地挂了战印的电话。那登机后呢，苏腾便给程沁发了微信信息。他说：程沁，我要到云城出差一段时间，现在上了飞机，马上就能起飞了，方便的话你能来机场接我吗？程沁收到苏腾的信息，那对于苏腾的说辞，程沁没有半点的怀疑。以苏腾的大总裁身份，生意做得又大，到处出差很正常，连云城都有苏腾的生意，可见苏腾的生意做得有多大了。程沁回复语音信息：苏总，你大概几点钟到云城？我提前去机场等着你，这样不用你等太久。机场附近的车流量也大，容属堵车。苏腾便拍了自己的飞机票发给了程沁。我订的酒店离你们家不远，方便的话能否去你家里吃顿饭啊？阿姨做的饭菜很好吃，我上次吃过了，回味无穷。程沁爽快地答道：行，我跟我妈说一声，让她晚上多包点饭，多炒2样菜。知道你这样喜欢吃她做的饭菜，我妈会很开心的。苏腾笑道：阿姨做的饭菜是真的很好吃，今晚你多吃点。苏总，我先去锻炼一下。一会儿就去机场接你，晚上见。好，我也要调成飞行模式了，晚上见。苏腾嘴上说着再见的话，却舍不得先挂电话。等到程沁那边挂了电话，他才将手机从耳边移开。他的手机屏幕图片是程沁的相片，程沁参加战印夫妻俩的婚礼时，苏腾给他拍了几张风景单人照，然后发给了程沁，自己手机上也保留着。就将他的单人相片设置为手机屏幕图片吧，只要打开了手机就能看到程沁。程沁眉宇间英气逼人，笑容灿烂，又散发着青春活力，苏腾是越看越喜欢的。飞机从管城起飞，到云城机场降落已经是几个小时之后。飞机安全降落后，苏腾马上就关闭了飞行模式，然后他的手机就不停地收到了信息，是程沁发信息给他，告诉他他在机场出口等着他。苏腾直接打电话给程沁：苏总。程沁开口便笑：你到了吧？我也刚到的，在机场出口等着你了。我给你准备了一个很大的牌子，你出来能一眼看到你的名字吧？苏腾笑道：好，准备下飞机了。我还需要去拿行李箱，拿到了行李箱才能出去。没事，我等你。你有没有吃东西？我给你买点小吃食，回去的路上吃。机场离我家里有点远的，到家后天都黑了，怕你会饿坏。程沁虽然豪爽，却也很细心。苏腾对他真的是满意至极。没有我坐的这一趟航班，
没有餐食的，就几个小时，我想着也不会饿，自己也没有带着吃的。那你帮我买点你们云城好吃的小吃食，我一会儿好好品尝品尝。行，我现在就去买，买好了再回来等你。位置发给你的了，找不到我就打电话联系。知道苏腾不挑食，很好投喂。程沁在结束电话后，就去给苏腾买了几样的吃的，他自己也买了几根烤火腿肠，就边吃着边等着苏腾出来。苏腾出来不用寻找写着他名字的牌子，就看到了程沁，他的样子早就烙入了他的心头，让他在人群中能够一眼就认出他来。程沁还在吃着火腿肠呢。程沁，苏腾先叫他的，他才看到苏腾拖着行李箱出来了，就还走到了他的跟前。程沁笑着就要帮他拉行李箱呢，苏腾拦着不让他帮忙，说道：“我行李箱里只装了2身衣服，不重的，不用帮忙。再说了，我是个大男人，怎么能让你帮我拉行李箱？你远道而来是客吗？还给你留了2根烤火腿肠，你不喜欢吃辣的，给你留的是不辣的，我的加了辣椒，辣得够劲。”苏腾接过了他递来的小袋子，小袋子里装着2根烤火腿肠，他拿出1根咬了一口。程沁又将他买的其他小吃食都递给苏腾，在苏腾接过去时，他一手拉过了行李箱，一边手拉着行李箱，一边手还拿着未吃完的烤火腿肠，边吃着边走。苏腾看着他拉风的背影，颇是无奈地笑着，说了不用他帮忙，他还是要帮他拉行李箱呢。就让他拉着吧。于是呢，程沁拉着行李箱在前面走着，苏腾在他后面跟着，2个人都是边走边吃。程沁手里的火腿肠吃完了，苏腾又给他拿了其他吃的。走到停车场，找到程沁停车位置时，2个人已经吃完了所有小吃食。程沁吃得满嘴都是油，又一脸的满足。他边帮苏腾将行李箱塞上了，车尾箱里边说到总算吃满足了。平时我妈不让我吃那些小吃食的，说什么会上火，又担心不够卫生，偶尔吃一点都要被她念。那我偏就喜欢吃那些小吃食，偶尔吃1、2次没事，不要经常吃，真喜欢吃，可以自己买食材回来自己做，那样呢，至少卫生安全问题有保障呀。程沁说到，就我那样的厨艺，我哪里做得出来？我妈倒是会做，也做得很好吃，但是让她做一次给我们吃，她就要念叨，吃完了还会给我们每人准备一大杯苦苦的凉茶。苏腾笑着，以后你想吃跟我说，我给你买了送过去，想来阿姨不会说我的，接触的次数多了。苏腾也摸清了程沁的喜好，对于程沁喜欢吃的各种点心、小吃食，他都让家里的厨师学着做。等到程沁以后嫁入苏家，随时都能吃到他喜欢吃的美食，保证味道不输于他们云城的。你要是只来1次2次，我妈是不会说你常来，我妈就会连你一起说了。熟悉了吗？我妈会把你当成亲戚朋友，就爱唠叨的了。程沁都不好意思说，他第1次带着苏腾回家吃饭，那还是苏腾想拜师学艺的呢。他的父母兄长竟然以为苏腾是他的男朋友，后来知道苏腾呢是前来拜师学艺的。母亲有过失望，后来又开心起来，觉得苏腾要是在程家武馆学艺，能跟他朝夕相处，说不定能培养出感情来呢。让他不好意思极了。还好苏腾不知道这一点，否则他会觉得无地自容。他只是和苏腾合得来，相处得非常愉快。苏腾也不像电视里的大总裁那样高高在上，一副拒人于之千里之外，出门总是前呼后拥，反而是像个普通人，就非常接地气。苏腾也就是开的车子就贵一点，属于豪车，其他方面都很接地气。颜值高了点儿，每次与苏腾对视，看着他那张俊美的脸，
程沁总觉得自己的心跳加速，想着两个人距离那么远，苏腾又是大公司的总裁，工作非常繁忙，见面的次数很少的。程沁总是告诉自己和苏腾只是朋友关系，苏腾对他的好也是因为他救过他，他不过是在报答他的恩情。这样自我提醒后，程沁在面对苏腾那张俊脸，就能够做到坦然，再也没有了那种心跳加速的紧张感了。苏腾笑道：“可能长辈都是这样的吧，我爸妈也是这样的，爱唠叨。我爸一个大男人都一样呢，更不要说我妈了。我现在见到我爸，就像老鼠见到猫一样，恨不得钻进洞里，怕他念叨我。”就两个人呢，上了车。苏腾想开车的，见程沁直接坐上了驾驶座上，他说道：“你开车？”“我开吧，你不熟悉这里，我的车子又普通，怕你开不习惯。放心，我的车技也不错的，不会有事的。”苏腾绕过车身，然后坐上了副驾驶座上，边系上安全带边说道：“我是什么车都用过的，以前还没有赚到钱的时候，自行车、电动车都骑过，就也挤过公交车。现在出门开着贵一点的车子，主要是为了撑面子的吧。要不是告诉了程沁实话，苏腾还想说自己的车子还欠着车贷，那因为说了真实的身份，苏腾就不好再骗程沁。程沁理解得到，你已经是大总裁，出门肯定要开好一点的车子撑撑面子。我爸和我哥出门会有时也会开好一点的车子，平时用的就是10来万一辆的车子，我现在开的这辆车子也就11、2万。我觉得有车代步就行了，不必追求多贵的车。当然了，也是我的钱包不够鼓，追求不起更贵的车子。他存款不多，毕竟才在自家武馆上班没几年，赚到的钱买了车子也不多了。上次带孩子去馆城参加武术比赛，他自掏腰包住进了馆城大酒店，还带着孩子们呢到处逛，买了不少小礼物。那点存款几乎花光，现在又得重新存款了，争取过几年，自己供一套房，家里是不缺房子，那是父母买的。他哥哥的房子都是他自己挣钱买，自己还房贷，父母不出钱。父母说家里有钱，但是父母有钱，钱不是他们赚的，他们想有钱，就自己去努力，在自家武馆上班，也是按他们的实力来支付工资，跟外面请回来的教练没两样。外面的教练比他们厉害的工资比他们还高呢。她是馆长的女儿，也就是能叫馆长爸爸了，并没有其他特殊的待遇的。父母也说过，家产愿意分给他们，他们才有；不分给他们，他们就没有。不要指望着啃老，凡事都要靠自己去努力。如果他们没有本事，有钱留给他们也会被花光，守不住的，有本事又何须花父母的钱？苏腾又哄着他要不要换一份工作，你给我当私人保镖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更高的工资，那样你的收入就会提升几个层次，我保证给你最好的福利待遇，会比你在自家武馆上班更好。程沁看了他一眼，又专注地开着车。他笑道：“苏总，你不要跟我开玩笑了，都说了叫我的名字，你还老是叫我苏总苏总的，咱们也算是朋友了，不要叫的那样生疏。”程沁说道：“你的身手那么好，根本不需要保镖。那天晚上是我出手太快吧？我想，就算我那个晚上没有出手救你，以你的身手，那些坏人也拿你没办法的。肯定会被你打得落花流水。我多管闲事，出手太快，反而让你没有表现的机会了，我也少了一个看你大展身手的机会。”苏腾连忙说道：“我是会拳脚功夫，但真没有你想象中那么厉害的。那个晚上太多的坏人，我一个人肯定不是他们的对手，没有你这么厉害。我家里也有保镖，不过我很少用的，偶尔才会带上2名保镖出门。不过我请的那些保镖，也就是身材高大，
能利用身高给别人制造一点心理压力而已，也会几招三脚猫的功夫，对付一些小混混倒是可以。要是遇到了练家子，他们就不顶用的。再说了，若遇到上次那样的情况，真的不顶用，跟你这样的真正高手没得比的。为了弱化自己的人，苏腾也是够拼的了。反正他的手下们不在身边，他怎么说，手下们也无法辩解，也听不到。就算他们都在眼前，也不敢辩解。少主为了追少夫人，让他们被少夫人揍了一顿，还扭送到派出所去呢。虽说现在他们伤好出院了，以后都要避开少夫人，不能在少夫人面前露脸，怕少夫人认出他们来。程庆说道：“你们管城的治安还是很好的。上次那件事，你后来有没有调查一下？我怀疑是有人故意为你设的局，是特意针对你的。这样的事不会天天发生。你平时都不用保镖呢？不需要多请保镖的。我在我家里的武馆上班，也习惯了，而且我喜欢教孩子们学功夫，不想换工作。程庆不想去当保镖，除非是走投无路，实在找不到工作了，那他才会考虑去给人当保镖。就他更喜欢现在这份工作，一身所学能用到最好的地方去。而且在自家武馆上班也自由一点，哪怕挨骂也是被自己父兄骂，习惯了，不觉得有多委屈，还能天天回家吃饭，省了伙食费，房租钱、工资所得都归自己安排，多少同学都羡慕他呢。苏腾说道：“我让人去查了，还没有查到结果，我也觉得是有人针对我的，专门挑我深夜下班回家，在半路上拦截我，不是想暴揍我一顿，就是想绑架我。深夜大街上人也少，真落入他们手里，呼天不应，喊地不灵呀。你是不是觉得给我当保镖不好？我也可以给你安排其他工作的，只要你想换工作，随时都可以跟我说，我随时能帮你安排一份工作。”苏腾知道哄不到程庆到自己身边来，只得表个态。程庆笑道：“谢谢，我就算不在我家的武馆上班，也可以凭着自己的能力找到一份工作的。找工作不难，难的是找到薪水好，福利好又工作轻松的工作。当人到最困难的时候，捡破烂都愿意，就不会挑工作的了。希望我不会到需要捡破烂的那一步。真到了那一步，我就厚着脸皮去抱你的大腿了。”苏腾笑道：“随时欢迎你过来找我。对了，我快递了2大箱东西过来的，哎，你收到了吗？我查了一下快到信息，今天能收到的。”苏腾是买了很多管城的特产，还有一些中老年人的营养品，一起快递到云城。收件人写的是程庆，程庆是他的命定之女，他总要在程家人面前好好的表现的呀。千里迢迢的过来，可不能空着手来。程庆说到这个我不知道呢，我下午来了机场接你，要是有快递会送到我家里去，我妈整天在家里，会帮我收下快递的。苏腾，你给我买了什么东西？哎，不用那么破费的，就是一些管城的特产。上次你走得太过匆忙，给你准备的特产不多，这次我就多买了点儿，提前2天快递过来，这样我到了，快递也能到。我爸妈知道你救过我的命，我却没有好好的报答你，把我狠骂了一顿，骂我不知道感恩，骂我这样子，下次再遇到危险，就没有人愿意伸出援手了。说什么受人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的。程庆，我可不是不知道感恩的坏东西哈。程庆笑道：“苏腾，你不是坏东西，你已经报答了我。上次我带孩子过去比赛，你请我们吃吃喝喝，带着我们出去玩，不让我们花1分钱，又特意带我去参加战少和海童的婚礼，这些都是你的报答，还是不够的，涌泉相报呢。要是让他以身相许，才是报答了他。叔叔阿姨们太客气了，
程沁见过苏家主夫妻俩，对那对热情的、慈祥的夫妻印象深刻，也非常有好感。他们的修养很好，说话也温和。苏太太拉着他的手，笑眯眯看着他的时候，程沁觉得苏太太把他当成女儿来看待了。苏腾说他没有亲妹妹，只有堂妹，可能是没有亲妹妹吧。他的母亲看到女孩子都忍不住把人家当成闺女的，跟他说习惯就好。我爸妈还说要过来拜访一下你爸妈，估计迟点他们就会过来吧。我是他们最疼爱的儿子，你救过我，就是我一家人的救命恩人，我们全家都对你感激不尽的。我爸妈对你热情如火，那是正常反应。要是我的儿子被人救了，我会下跪跪谢恩人。程沁吓了一跳，叔叔阿姨要过来，真的不用那样的，不过是我的举手之劳。他是对苏腾的父母印象极好，觉得他们很好相处，亲切得很，可承受不起两位长辈对他下跪呢。苏腾，你赶紧跟叔叔阿姨说，千万不要向我下跪啊，我承受不起。你已经向我说过无数次的谢谢，也报答了我很多，现在还给我快递那么多特产过来，足够了。苏腾说道，这是我爸妈的意思，他们想做什么我可管不了。在他们过来登门道谢时，你看着他们一点，不让他们跪谢就行。我要看着，让我全家人帮我看着，看到叔叔阿姨有要跪谢的意思，赶紧扶住他们，他们是长者，我是晚辈，受不起，受不起。我真的觉得那是小事一桩，奈何苏家人坚持当他是救命恩人，以苏腾的身手，他没有出手相助，苏腾也不会落入坏人的手里，最惨也就是逃跑了。两个人一路聊着，1个多小时的车程，苏腾反而觉得很短了。回到程家的时候，已是万家灯火，就程家人都在等着两个人。听到汽车声响了，程大哥走出来看，见到是妹妹的车辆，他脸上便有了笑意，迎上前去，帮着苏腾拉开了车门。苏总，程大哥，叫我苏腾吧。苏腾比程大哥还要大，不过他就是跟着程沁叫大哥。程大哥像陆东明那样是个粗犷的人，苏腾怎么叫他，他都无所谓。大家就等你们俩回来吃饭了。程大哥边说着边往后面走去，掀起了后备箱，从里面拎出了苏腾的行李箱。程沁说道，大哥，苏腾订好了酒店的，一会儿吃了饭，我送他去酒店，他的行李箱不用拿下来。这样的呀，苏腾可以退了酒店吗？我家里有空的房间，那你不介意的话，可以在我家里住下来，以后若是到云城出差，都可以住我家里。程大哥觉得苏腾和妹妹算是哥们朋友了，也是他们的朋友。苏腾出差到云城，他们不知道就算了，知道的话肯定要好好的招待苏腾，尽一尽地主之谊的。我怎么会介意订了的酒店房间可以退的？那我现在就退了房间，只是我住在这里，会不会打扰到大家？我工作忙，天天早出晚归的，怕会打扰到大家的正常休息。苏腾的出差既是借口又不是借口，他是真的想在云城发展，就加大投资，这样他能经常过来，方便他追妻，也方便程沁以后回娘家多住几天。还有呢，他们苏家在云城没有什么势力，这可不妥呀，以后他会经常来云城的。如果在这边没有点势力，他的个人安全问题倒是次要的，他担心因为他的原因会带给程家人危险，这是他不允许发生的，所以他需要在云城加大投资，发展在这座城市的各行各业，每个角落里安插他们苏家的精英们。苏家在管城以及周边几大城市都是非常有名的，但远在千里之外的云城，那苏家就没有多少知名度了。那程家人现在就不知道苏家在管城代表着什么，只知道苏腾家里是开大公司的，苏腾是个大总裁，结交的都是商界的大佬们。管城占少大婚，苏腾能去当伴郎，可见苏腾在商界是个很厉害的人物。
程庆说过苏家还会干点侦探的事儿，程家人也没有多想，只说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干侦探起家的又不是见不得人，只要苏腾经营的公司从事正当的生意，不干违法违纪的事就可以了。程大哥笑道：“有什么打扰的？我们平时睡得也晚，你忙完回来，不管有多晚，保证有门让你进来。我们还能吃宵夜，喝2杯呢。”程庆说：“大哥，你敢喝酒？妈会把咱们家里的好酒都卖了。她也好酒，只是她酒量不好，老妈也不让她喝酒，说她是女孩子，那酒量不好，喝醉了容易出事。”程大哥嘿嘿地笑着，低声说道：“所以要留苏腾在咱们家住呀。苏腾是客人，他给我们打包了宵夜回来，我们出点酒陪着苏腾吃宵夜，喝1-2杯，不喝醉，就不耽误我们白天上班，妈不会说什么的。好酒的人不能喝酒，那是一种煎熬。”程大哥呢就想到了苏腾，上次苏腾过来，一家子除了程庆，大家都喝上了酒，利用一下苏腾过酒瘾，这是程大哥觉得没有办法的事。谁叫他们父子女都姓程，却被他妈妈这个不姓程的管得死死的呢？苏腾笑道：“在我借住的这段时间里，大哥想吃宵夜，尽管跟我说，我在外面给你打包回来。至于喝酒吗？大哥喝上1杯半杯就好，别喝太多。阿姨不让你们天天喝酒，也是为了你们的身体健康着想。她想讨好未来的大舅哥，但也不能得罪丈母娘呀。在丈母娘和大舅哥之间，苏腾肯定是站在丈母娘这一边的。”程大哥说道：“不会天天喝的，酒瘾来了才喝一点。妈出来了，别说了。”听到母亲熟悉的脚步声，程大哥连忙提醒妹妹和苏腾不要在喝酒这个话题上说下去，免得被母亲大人听到，把他一顿骂。苏腾去拖了自己的行李箱，跟着程家兄妹一起往屋里走。迎上走出来的程母，他礼貌而嘴甜地叫着：“阿姨，我又来打扰你们了。”程母热情地招呼他进屋，说道：“有什么打扰的，快进屋洗手吃饭。”程庆说：“你想吃我做的饭菜？我早早就做好了饭菜，等着你的了。自己做的饭菜有人如此热棒，远在管城都还念念不忘，过来出差，还想吃上几回，让程母有一种成就感。不让自己的几条化骨龙天天做给他们吃，还要嫌3嫌4的，说他做来做去都是那些菜，有本事的他们做出一桌子的满汉全席给他吃呀。身在福中不知福的人。”程馆长在屋里的茶桌前坐着，他面前沏好了一壶茶，见苏腾进来了，便给苏腾倒了半杯茶，招呼着苏腾：“小苏，先喝杯茶吧。”苏腾放下了行李箱，走过来叫了一声程叔叔后，就在程馆长对面坐下。程馆长将那杯茶放到了他的面前。苏腾谢过，端起了那杯茶，优雅地喝着。程馆长在第一次看苏腾喝茶，就知道这小子非富即贵的。后来果然听女儿说，人家小苏是管城大集团的老总，能与战氏集团的当家人称兄道弟，合作多次生意的商界大佬，真是年轻有为啊。颜值还非常高，然后待人接物也温和有礼，而且呢拳脚功夫很好。对于苏腾一开始隐瞒自己会功夫，还想进入程家武馆学武之事，程馆长是嘀咕过，女儿说苏腾就是想报恩，他也就不放在心上了呢。看女儿和苏腾相处如同哥们一般，程馆长就更不会多想了。只是老七总喜欢唠叨他，说他把女儿教坏了，24岁的大姑娘都没有恋爱过，媒婆介绍男朋友也处不成，抱怨女儿习惯把男人当成哥们。什么哥们呀，就不能成为恋人吗？每次被老七唠叨的时候，程馆长就打趣着老七，要不他们一起好好的调理身体，再生一个女儿，
然后小女儿由妻子培养成淑女，把程母打去的满脸通红，带着她就是一顿挠。都可以当爷爷奶奶了，还生什么生啊？想生的话，年轻时早就生了。吃饭了，大晚上的还让苏腾喝茶，影响睡眠。你也是，晚上睡不着，别唠唠叨叨的哈。程母从厨房里端着菜出来，说了丈夫2句。程馆长嘿嘿的笑，小苏远道而来，是客，进门请他喝杯茶，那是咱们的待客之道。小苏，走，吃饭去。程庆，你去酒柜帮爸拿瓶好酒过来，爸和小苏谈得来，今晚得喝上2杯啊。程庆看向母亲，问着妈，可以吗？哎，我也喝2杯。程母瞪了他一眼，说道，你只能喝2口过瘾，不能喝多，就你那样的酒量，酒品多喝2口能丢脸丢到姥姥家。哎，能喝上2口过嘴瘾，好过1口不能喝啊。程庆就开心的去酒柜拿来了父亲珍藏着的一瓶好酒，他的哥哥早就准备好酒杯了。有苏腾在，好酒的程家人，尝到了酒味，过嘴瘾，不敢多喝，有程母坐镇着呢。妈，苏腾出差的这段时间，大哥说留他在我们家里住，不用去住酒店，让他退掉订好的酒店。程庆边夹菜吃边说着。程母和丈夫交换了一下眼神，说道，我们家有空房间，苏腾不介意咱们家简陋的话，就住下吧，把订好的酒店退了。苏腾连忙说道，阿姨，我不介意的，阿姨家里也不简陋呀，被阿姨布置得很温馨，我第一次来，都有一种回到自己家里的感觉，舒适自在。程母便笑了，你不嫌弃就住下，住多久都无所谓，以后再过来出差，也不要订酒店房间了，直接住到我们家里来，这段时间就打扰叔叔阿姨了。程馆长撇撇嘴，心里腹诽着不愧是酒混商场的人，拍马屁拍的那个溜呀，当家做主的人都没有意见，热烈欢迎苏腾入住。程馆长能说什么？妈可能还要收拾一间客房出来，苏腾的爸妈说过几天也过来，谢谢我救了苏腾，都说小事一桩了。苏叔叔和阿姨非要亲自登门道谢，程庆提前说了，免得苏家主夫妻过来，他父母措手不及的。程母愣了一下后，望向了苏腾，说道，苏腾，这件事对我程家人来说真的是小事一桩，你也报答了我们家程庆啊，叫你爸妈不用特意过来道谢的。阿姨，程庆那晚要是不救我，我肯定会遭到绑架的。虽说我会几招功夫，但那晚真的很危险，坏人太多了。程庆救了我，就等于是救了我苏家，我和我爸妈都要好好报答程庆的。